你不要按喇叭了，车子坏了，你过不去的。什么问题啊？一点都不能开了吗？我的发动机没机油了，我在等人给我送过来。我这里有机油，我先给你加一点。好了，可以发动了。你这个发动机不行了呀。那怎么办？这么大声音我也不敢开呀。我就是修车的，你导航小阿来修车，把车开到我的修理厂，我可以给你修好。那你要给我便宜点。没有问题。他真的来了。把车开到那个举升机上面去吧。到。好，打正。今天修的这个是柴油发动机，和汽油发动机最大的区别就是它不需要火花塞。在拆电瓶之前，我要先把窗户升起来，因为发动机掉下来之后需要把车推出去。这个电瓶比较重，然后把车顶起来，拆掉下护板，把防冻液放掉，然后再把车放下来拆水箱。轻松拆下一个水箱。现在开始拆排气管。你修车多久了？快3年了吧？那我这个车大修之后油耗会不会低一点啊？肯定会好很多，因为我们拆下来之后会把里面的积碳都清洗掉。但是喷油嘴里面的积碳，我们拆下来也没有办法清洗。那怎么办？喷油嘴有积碳的话会怎么样？如果积碳太多了，可能会造成喷油嘴堵住、喷油嘴泄漏、喷油不准、油耗增加、动力下降，严重的话排气管会冒黑烟。那这个要怎么清洗呢？现在有一种免拆的清洗方式，就是使用这款车米豆的燃油清洗剂，一款是汽油的，一款是柴油的。汽油的主要是清洗排气管3元催化里面的积碳，柴油的主要是清洗油路、喷油嘴，让燃油更充分，节约油耗。那这个是怎么使用的？使用方法很简单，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然后它就会顺着油路把积碳分解，通过发动机燃烧，最后从排气管排出去。那我这个车要加几瓶？一般新车不需要加，因为新车没有积碳。超过1万公里可以加1瓶预防积碳产生，3到5万公里可以加3瓶开始养护清洁，5到8万公里可以加4瓶以上进行深度清洁。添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汽油1瓶兑30升到60升，柴油车1瓶兑210升到300升。现在顶起来，把变速箱的1圈螺丝拆掉。现在变速箱的1圈螺丝全部拆掉了，但是我不打算把它拆下来，所以我用一根钢管把它支撑住。现在把机油放掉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这个机油好黑啊，特别脏。现在开始调发动机。机盖有点碍事，把它拆掉。现在把钩子放下来，勾住发动机。变速箱是可以不用拆下来的，轻轻松松就把发动机调出来了。先给它把正时这一块拆掉，大皮带轮拆掉，这里面还藏了一颗螺丝。这个拿掉就可以看到正时了。现在转动曲轴，找到记号。记号找到了，过来看一下，曲轴的这个点对到里面这个点，凸轮轴这个洞对到里面那个洞，这个是油泵的，可以不用对。这个是机油泵。轻松拆掉一根皮带，现在把喷油嘴拿掉，它这个喷油嘴肯定很脏，确实很脏，上面都是积碳，先给它放这吧。我的天呐，这里面全是油泥，这么厚。继续拆吧。现在开始拆油底壳。这个是小的油底壳，这个滤网已经快堵死了。这个是大的油底壳，现在开始拆活塞。
4个活塞已经拆出来了，现在发动机已经全部打开了。最主要的问题就是里面的积碳太多了，把这个机油滤网堵住了，所以发动机才会发出当当当的异响。现在只需要把发动机清洗干净，然后换上活塞4件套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问问他有什么事儿。你好，怎么啦？你去哪里啊？可不可以带我去结账？那个车是和你一起的吗？是的，他的车坏了。你朋友的车坏了，你不应该帮帮他吗？我也不会修车，我怎么帮啊？我会修车，我去看看吧。大叔你好，你的车哪里坏了？我的车好像变速箱坏了，一档挂不进。要不我给你检查一下吧，我是修车的。那你跟我看一下，我在这里搞了好久也搞不好。我先给你试一下，先踩离合器，挂1档，确实挂不进。大叔，你这个确实是变速箱坏了，我可以帮你修好，但是需要3天的时间。3天时间太久了，直接换一个总成会不会快一点？也可以，换总成的话，今天就可以换好。那你赶紧给我换一个嘛。小姑娘，你不走了吗？我不走了，我要修车，你再重新来一个车吧。你不走了，早点说啊！现在拆这颗大螺帽，把方向往左边打死，插入螺丝刀。变速箱已经买到了，等会儿小雕师傅会把它送过来。现在拆另外一边，有点紧啊。让我来试一下。这个螺丝确实有点紧。你有没有带水？我想喝水。我车里面有水。现在半轴还不能拔出来，因为拔出来会漏油，所以先要给它把齿轮油放掉。这个齿轮油好脏啊，里面有很多铁粉，这个油要把它拿回去放好。现在就可以把半轴拿出来了，轻松拆掉一根半轴，然后把最下面的一个机脚拆掉。现在开始拆上面。给我吧。谢谢。大叔看我一个人太累了，他也想帮帮我。然后把变速箱1圈螺丝拆掉。用这个工具把发动机吊起来，吊起来之后就可以拆变速箱支架了。最后一个机脚拆掉就可以抬变速箱了。把面包车开过来，因为我的面包车上面装了一个吊机。看一下位置行不行？还可以，刚刚好。把开关打开，把吊机放出来，把钩子放下来。这根绳子是套住变速箱的，把钩子升起来，轻轻松松变速箱就出来了。这还挺方便的。你们看，变速箱已经出来了。现在把变速箱拉出来，新的变速箱已经在路上了，马上就能到。测试一下档位，1档确实是挂不进，新的变速箱已经拿过来了。这个确实是新的。那肯定啦，装的时候还是用这根绳子把它吊上去。现在有2个人装起来快了很多。好，升，往上升，可以了，进去了。现在把变速箱1圈螺丝扭紧。面包车可以开走了。现在开始装半轴。现在给它加齿轮油。这个齿轮油要加满出来为止。好了。早上还是挺热的，现在越来越冷了。搞快点，要下雨了。马上就好了。
还差最后一步安装电瓶。大叔，下雨了，你赶紧去试一下车。好的，我去试一下。哇，车上好香啊！大叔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现在每一个档位都好挂了。那个钱能不能少一点？这个旧的变速箱就给你了。可以的，没问题。